大家好，我是光头 Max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滚筒放松哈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臀大肌的放松，臀部的哦。有的时候啊，如果我们跑完步啊，腿部很紧绷，或者是训练后、重训后，觉得臀部很紧绷的话，其实狼牙棒都是一个滚筒，都是一个很好的放松器材哈。今天要介绍的是我们臀部的放松。那个人会建议呢，一开始拿到滚筒的时候呢，人先稳稳的坐在上面哦，人先稳稳的坐在上面，躺好坐好之后，人重心微微后摆，手支撑好，哦，将我们想要放松的那一边的臀部啊，抬脚翘起来，哦，抬脚翘起来。那有的时候啊，如果你觉得光坐在上面就觉得很不舒服的人，那其实这里的时候你就可以先滚了哦，这里的时候你就可以先滚了。大概啊会推到我们骨盆比较高的地方，但是不会滚到腰椎哈，所以不会超过骨盆。如果你觉得你压到你的脊椎哦，那就不太对了，哦，可能太高了，哦。好，那如果这个面向啊上面的滚动放松，觉得感觉都还 OK， 你也可以试着两只脚张开合起来。张开，合起来。好，如果真的都没什么感觉哦，我们就可以翘起某一只脚哦。就像我现在可能想要放松我的右边哦，我的右边的臀部，翘起来之后，骨盆侧斜45度，侧斜45度，用我们的脚，左脚支撑的脚跟我们的上肢来做微微前后的位移，微微前后的位移哦。记得是从骨盆的最上面慢慢开始滚，滚往下，滚往屁股的地方。好，如果这个面向上呢，你也觉得感觉还 OK， 可以稍微再往上移一点点，滚到屁股比较下面的位置，哦，比较下面的位置，臀部跟大腿后侧接缝的地方，哦，也有很多东西可以滚，稍微压一下。那如果忽然压到某一个点，让你觉得很有感觉，你也可以压在那个点上，做脚压的动作，往上、往下、往上、往下、往上、往下。哦，这就是我们之前说类似像揉哦，或者是肌肉收缩的技巧哦，肌肉收缩的技巧。好，如果又都很 OK， 我们就可以再滚。看看有没有比较松，当滚筒滚过那个地方的时候，还会很紧绷吗？还会很紧绷吗？好，那我个人啊，因为这样撑啊，我会觉得肩膀撑久了可能会不舒服，所以我也会习惯转成用手肘撑，哦，用手肘撑，人刚好侧身，哦，刚好侧身，对，就像现在这样，记得骨盆一定要微斜，大概45度。那这个没有绝对啦，哦，没有绝对，所以大家可以在做的时候自己去找，觉得比较有感觉的姿势，或者是哪边比较酸，因为每一个人酸的位置不会完全一模一样，哦，不会完全一模一样。好，最后还要跟大家讲一个，我个人觉得很需要放松，也是在臀部哦，也是在臀部。刚刚我们说到的都是人撑正。抬脚哦，那不管是抬左脚还是右脚，我们微斜45度之后，我个人还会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这一只滚筒转到跟我的躯干现在这个姿势平行。哦，我要刚好切剑尾椎跟股骨、大腿骨的缝，哦，刚好斜，所以滚筒会跟我的躯干接近平行。哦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哦，这个角度，我个人不是很会解释啊哦，可是你们可以稍微试一下，原先是放平的，跟躯干垂直，那现在会变成把滚筒也跟躯干一样是斜45度，要滚大腿骨、股骨的缝，跟剑尾椎中间的缝，哦，大家可以试试看，然后一样可以抬脚。动脚，抬脚，动脚，然后找我们觉得压的是很舒服的地方，或者是觉得很紧绷，压在上面不要移动，
也可以微微位移揉它，揉它，利用我们自身的重量压在上面，像是在揉它一样，像是在揉它一样哦。好，我们今天介绍差不多就到这边。臀大肌的放松，滚筒直，先滚，都很 OK， 没什么感觉。那我们可能就坐低一点，或者是动2只脚，没什么感觉，我们就翘脚，身体倾斜45度，倾斜45度。那倾斜45度之后再做，如果也觉得都很 OK， 那我们可以揉可以压可以找记住有5种方法，不一定都只是一种滚而已。那太痛的时候就压着，那压了觉得还好，你可以去揉它。那你都觉得很 OK， 你也可以加上肌肉关节收缩的方法。那我个人有加一个，就是以前大家在做的时候，滚筒可能是都只有跟躯干垂直。我如果都滚完了，我会让它微斜一点点，希望可以吃到骨盆跟大腿股骨里面的缝，那是深层稳定的小肌群，深层稳定的小肌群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好，今天介绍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